而柯爸柯妈则是当选柯文哲的分身，应民众党的邀约，上午到苗栗投份参加永贞宫妈祖绕境，还有母亲节送康乃馨的活动。而民众党台湾区社长参选人赖香伶到现场，上个月才因为苗栗县议员的提名被柯文哲骂哭，散去后柯文哲致歉，似乎双方心结未解，同框柯妈就一开始发送康乃馨时有稍微的互动。柯妈受访时频频喊团结，也怕失言会伤到儿子，对柯文哲近来的言行，他不愿。多说，苗栗投份永贞宫妈祖绕境，民众党苗栗县党部邀来柯爸柯妈，还有立委赖香伶到场发送康乃馨。赖香伶似乎被柯文哲骂哭的心结未解，除了礼貌性问候柯妈，两人互动冷冰冰。各发各的康乃馨给民众之外，夫妈祖上轿时也一人一边。民众党咧，通常也要参选咯，很希望咧大家咧，共同来呀，政治越来越，人民有民众党做得更好哈，什么看法？联合接受媒体采访，两人也没靠紧紧，中间隔了民众党苗栗党部主委冯启彦。柯妈频频喊团结，似乎要替儿子柯文哲破冰，修补跟赖香伶的关系。他们可以一定吼，安尼合作，得一定的成功，绝对的成功。心肝咧感觉讲真欢喜吼，咱个大家安尼身体勇健，啊，大家团结一定合作。柯妈一切大局为重，帮柯文哲当统哭，团结民众党。对于柯文哲最近又杠上前副总统陈建仁等言行，就怕多说又被解读害儿子扣分，不愿多谈。记者彭光许苗栗报道。